这小姐长得可真美，好想上去贴贴呀。唉，可惜喽，被那凤凰男骗得团团转，最后还被卖去青楼当了娼妓，真是红颜薄命呢。这大少爷也是个憨憨，还把那凤凰男当亲兄弟掏心掏肺，结果呢，被他陷害，双手双脚全给砍断，下场那叫一个惨。唉，老爷夫人才是真糊涂，掏心掏肺供那凤凰男读书，结果人家刚一上岸，就反咬他一口，举报他叛国投敌，落得个满门抄斩的下场。唉，可怜的一家人哟。怎么了？你们都看着我做什么？哎，他们怎么突然都不吭声了？哼，不就一个凤凰男，有啥好嘚瑟？学历又不代表人品。一想到那渣男，我就一阵反胃。你方才说的凤凰男是什么意思？不是吧，我明明只在心里逼逼了一句，难道还说漏嘴了？问题不大，反正他也听不懂，随便找个借口糊弄过去就完事了。小姐您听错了，奴婢可没说什么凤凰男呀，今儿不是放榜吗？奴婢是想说咱们姑爷乃人中龙凤，定能金榜题名。你这丫头倒有点意思。别在院子里扫了，从今儿起到大堂来伺候吧。总算糊弄过去了，可怜呐，这一大家子真是可怜哟。前几天我误打误撞点开了一本颠文，书里这男主本是个孤儿，被将军府小姐捡回了家，一家人拿他当亲儿子，供他念书，还把最疼爱的女儿许配给了他。可这位男主脑回路清奇，人家收留他供他念书，他偏觉得是在羞辱他，利用他。更离谱的是，就因为小姐见过他最落魄的样子，他竟对小姐怀恨在心，金榜题名那天就开始报复，将军府满门抄斩，救他的小姐居然被卖进了青楼。结果这渣男自己攀上郡主，一步登天。什么狗屁颠文，这不就是个妥妥的凤凰男吗？好好一个人美心善的大小姐，硬被魔改成了炮灰女配，这种破书我闭着眼都能写得比他强。你从刚才起就一直在念念叨叨，什么可怜？你倒是说说，谁可怜啊？糟糕，我是不是又不小心说漏嘴了？不是，可这小姐也太好看了吧，好想凑上去贴贴啊！可惜喽，这么个大美人，偏偏被那凤凰男骗得团团转，到最后还被卖进青楼沦为娼妓，真是世道不公，红颜薄命啊！清河，女儿家的要注意仪态。这大少爷也是个真憨憨，还把那个凤凰男当亲兄弟掏心掏肺，结果那叫一个惨，被凤凰男陷害，四肢全没了。你们兄妹二人今日这是怎么回事？一个比一个不稳重。这要是叫外人看了，成何体统？唉，要说糊涂，老爷夫人才是真糊涂，掏心掏肺供那凤凰男读书，结果他一朝高中状元，反手就举报将军府叛国，最后落得个满门抄斩的下场呀！伯父、伯母、清河、大哥，我中榜了，世卿不负众望，高中状元了。怎么了？你们都看着我做什么？伯父伯母这是不是说好今日要为我办庆功宴的吗？大哥，今日这是怎么了？难道你们不为我高兴吗？陈郎，真是恭喜你了，只是今日我身子有些不适，还是改日再为你庆贺吧。清河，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给我说清楚再走。陈郎，我
不好意思，姑爷，您往上让一让，这地儿还没打扫干净呢，奴婢给您去晦气。你这死丫头！清河，清河人呢？为何要这样做？你是对姑爷有什么意见吗？奴婢不敢，奴婢只是不想让任何人欺负小姐，哪怕是姑爷也不行。今日开始，你就不必做洒扫丫头了，来我房里伺候吧。太好了，以后岂不是天天能跟大美人贴贴啦？一身的脂粉味儿，又是从青楼回来的吧？清河，今日之事是我唐突了，我只是想不明白，伯父伯母待我一向视如己出，如今我高中状元不负所托，你们为何反倒对我避如蛇虱？清河，你我就快成婚了，我不希望咱们之间生出什么嫌隙。陈郎，我……清河，你我多年情分，何至于此？再让他凑下去，这脏手就要碰上小姐了，恶心！哎呀，奴婢一时失手，求姑爷恕罪。该死的飘男，刚从青楼爬出来就想碰小姐，你也配？鬼知道跟多少女人乱弄，脏！无碍，清河，等我换身衣裳，咱们再谈。不必了，今日就到这儿吧。我想一个人清静会。也好，那我明日再来看你。悄悄追在他身后，看他到底去哪儿干什么，给我盯死了！不出意外，这位又该去青楼了。这回我抓他个现行，也好让小姐彻底看清他的真面目。回小姐，那陈状元自打昨儿下午进了青楼，就一直没出来。你说，我与陈郎相知相守数十年，他为何如此？是因为我不够好吗？小姐，这怎么可能是你的问题？你心地善良，才华横溢，明摆着是他有问题。那狗男人根本配不上你，干脆分手算了。你这丫头慎言。小姐说了，今日心情不好，不见客。姑爷请回吧。这日之后，小姐虽没有撕破脸，却再也不给陈世贞半分好脸色，避而不见，谎称不是。自从陈世贞高中之后，将军府上下对她更是处处提防。小姐最近到底怎么了？是谁在她耳边嚼舌根？你如实说，少不了你的好处。状元爷，小姐她好像知道了您那日去那个地方的事。清河，我知错了，你就出来见我一面吧。你让我说两句话我就走，否则我长跪不起。清河，你我相识多年，我陈世清的为人你还不清楚吗？去那种地方，不过是跟同僚应酬交际，我从未做过对不住你的事。还是说，你根本就是打心底里瞧不起我，信不过我？我又没说不信你，只是若有下次，我陈世清必遭天打雷劈。嘴上说的浓情蜜意，心里还不是想着利用将军府的权势？恐怕下一步就是另娶他人，哄小姐做妾了吧？死渣男！陈郎，你以前说过会跟我一生一世一双人，如今可还记得？自是记得，我突然想起还有点事要处理，咱们改日再谈。看见了吗？他连正眼看你都不敢。小姐，这个人的话一个字都不能信了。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新科状元陈世清才学出众，特赐婚。昭华郡主则即日完婚，钦此。清河，圣上赐婚，我亦是被逼无奈啊。
但你要信我，我心中唯有你一人，此生绝不相负。按照原书的剧情，接下来他就会道德绑架，利用这数十年的感情逼小姐做妾，从此受尽搓磨，最后落得悲惨下场。可这一次，有我这个正义使者在，死渣男，你休想再得逞！小姐，背信弃义之人不可轻信啊！他都已经跟郡主定了亲，如何还能不负小姐？分明只是找借口罢了。你嘴上说的好听，可如今所有人都知道，圣上已赐婚你跟郡主，你又能如何？清河，圣旨不可违抗，我也没有办法。只是，若你信得过我，肯委屈一下，做个妾室，待到日后有机会，我一定想办法生你做平妻。平妻？这圣旨才刚刚降下，你心里就有了主意？莫不是早就蓄谋已久了？当我是傻子吗？慧云多云，怼死这个臭渣男！没想到小姐不仅貌美，脑子转的也很快啊！旁人不信我，也便罢了。可是清河，连你也不信我。我知道，我身份低贱，你们陆家一向瞧不上我。好，既然你不肯原谅我，那我陈某今日就以死明志，证明我对你的心意。嘴上说的浓情蜜意，心里还不是想着利用将军府的权势？死渣男，有本事你就真死给大家看啊！鬼才相信你会愿意死。死凤凰男真会装，不就是想道德绑架，好继续利用将军府的势力吗？其实按照原书的设定，小姐这会儿早就心软妥协了，从此任由他摆布，还发动全家一起助他上位。可如今他只是冷冷地看着他，丝毫没有打算劝阻的意思。小姐，你终于不再被他拿捏了。清河，我们此生无缘做夫妻，来世定要再续前缘。若我今日死了，你大可找个疼你爱你的人把我忘了吧，从此你们一生一世一双人。啧啧，人家状元爷都以死相求了，这林家小姐也太绝情了吧？就是，真要有情有义，怎能忍心看她去死？好一招以退为进，把小姐夹到火上烤。这渣男的脸皮，怕是比城墙还厚。既然他要死，那咱们就成全他。小姐不如来一招以退为进。陈郎，我乃将军府嫡女，断没有给人做妾的道理。可你对我如此情深意重，我自是不能眼睁睁看着你去死。不如这样，你先行一步，待你走后，我绝不独活。好，清河，我这就去赴死。他原本就跟郡主说好了，不过是在大众面前做做样子。哪里真舍得下自己的富贵生活？瞧他那副骑虎难下的德行，活该。好嘛，又开始演了。我可愁得真真的，他对那侍卫使了多少眼色啊？当我瞎呢？让我死，让我去死！不能跟挚爱之人在一起，我活着也没什么意思。状元爷，您不能死啊！您一个人死了事小，但这可是圣旨，若您抗旨不遵，到时候不仅命没了，还会连累将军府一家呀！清河，他说的有道理，我们不能那么自私。为了将军府，我不能抗旨。今日之事，是我对不住你，但我心中永远有你一席之地。好戏，真是一出好戏。陈世清，你我的婚约就此作罢吧，从此男婚女嫁，互不相干。状元爷，您没事吧？您的伤口一直在流血啊，属下这就送您去就医。以为在演琼剧呢，恶心。这点小伤还送医，恐怕还没送过去就自己愈合了。
二丫，别看热闹了，回府。这日过后，陈世清跟小姐算是彻底掰了，数十年的感情付之一愿。小姐没有他面上表现的那么洒脱，于是我变着法子哄她开心。日子久了，我们主仆不对，是姐妹情谊也越发深厚了。嘴上装的情深意重，才跟小姐分开第2天，就迫不及待的敲锣打鼓迎娶郡主了。有了郡主和王府的帮扶，这位倒是混得风生水起，官阶步步高升。很快就要迎来这本书的关键节点了，秋猎。原书里，大少爷就是在这次秋猎中救下了皇上，可却被陈世清冒领了功劳，从此成了皇上跟前的红人。大少爷不甘身想为自己证明，却没有证据，反而被陈世清暗中挑唆，硬是被砍断了手脚，判了终生监禁。将军府也因此受牵连，为后来的灭门埋下伏笔。大少爷，这是奴婢特意去寺庙开过光的，带上这个，准保您能拔得头筹。这恐怕不合规矩吧？你一个姑娘家，怎么能随便送人东西？不行，我不能收。该死，这种时候还重规矩，到底是规矩重要还是命重要？难道又想被人为的砍断双腿双脚不成？既然是你的一番心意，我也不好推拒了，那就带着吧。小姐，大事不好，秋猎出事了，皇上在密林中遭了猛虎袭击，有人拼死相救，皇上这才幸本于难。皇上昏迷前只来得及匆匆一瞥，没能认清那人是谁，现如今正急着到处搜罗呢，说要好好嘉奖。二丫，你说那个勇士会是谁呢？奴婢也不知呢，兴许过会儿就有消息了吧。我才不告诉你是大少爷呢，否则你不就知道我能未卜先知了吗？好险，差点露馅了。陛下，微臣不才，在密林中拼死护驾，幸不辱命。好，好，好，救驾有功，赏。陛下，救驾之人是臣。这块玉佩，本君记得。救本君之人腰间正是系着此物。陈世清，你还有什么话说？皇上最恨贪功冒进之人，何况这还是欺君之罪。看在郡主的面子上，只罚他殿外跪了1天1夜，身子上的罪就轻。可这面子算是丢了个精光。第2天，满京城都在传，说陈世清是撒谎精、薄情寡义，还爱装腔作势。堂堂新科状元，冒领救驾之功。再来一碗。小姐听到消息后，心情大好，一口气多炫了2碗米饭。至于大少爷脱离了前世的悲惨命运，被皇上大为嘉奖，说他有勇有谋，不输将军嫡子风范，还有意要培养他成为下一代名将。二丫，真是多亏了你那块玉佩，否则我这次有理也说不清了。真没想到世清会变成这种人，你呀，简直是我们将军府的小福星。那是，也不看看我是谁。你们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我可是知道的门清。二丫，以后我们将军府可就全靠你了。包在奴婢身上。发了，这下私房钱够我给小姐买半年的桂花糕了。至于把自己卖出去这种小事，嗨，能被小姐使唤一辈子，那不也算是另一种发财？不好了，昭华郡主的仪仗到了门口，说是要见咱们小姐。好家伙，正主来了！陈世清在秋猎上丢了那么大脸，连带着经理都在嚼他跟小姐的旧事，这郡主是坐不住了，亲自上门掂量来了吧？来得正好，我也想瞧瞧是何等人物，值得陈郎那般上赶着。久闻林家小姐的名号，今日一见，也不过尔尔嘛。陈郎的眼光倒是越来越差了。哟，开局就拉踩，这郡主的嘴是抹了蜜还是抹了砒霜？可惜啊，可惜，再嚣张也就这阵子了。过段日子你们全家，不能想，小姐还在边上听着呢。
郡主大驾光临，奴婢给您看茶。放肆！哪来的蠢婢，连茶都端不稳！郡主恕罪，奴婢眼拙，方才被您这身衣裳晃花了眼，竟没瞧清路。您这红的跟刚出锅的虾子似的，太喜庆了。小姐憋笑的样子也太可爱了吧！为了换小姐这一憋，这盏茶泼得值。二丫不得无礼，郡主千金贵体，你这般粗手粗脚的，仔细冲撞了贵人。是，奴婢该死，奴婢这就退下。林小姐调教下人的本事，本郡主算是领教了。不过，本郡主今日来，可不是为了看一个丫头的笑话。郡主有话，但说无妨。陈郎与你那点旧情，本郡主不是不知道。经理那些闲言碎语，本郡主也懒得计较。我今日来，是想给林小姐指条明路，往后离陈郎远些。他如今是我誉王府的女婿，前程似锦。你一个被退过婚的弃妇，再这么不清不楚的纠缠下去，传扬出去，对你林家的名声可不好听。弃妇、纠缠，这倒打一耙的功夫，跟陈世清还真是天造地裂的一对。明明是你家女婿自个儿被打了脸，倒跑来恶人先告状，脸呢？郡主您的脸呢？郡主这是特意备齐了仪仗登门来替陈世清跟我撇清关系的。我倒不知堂堂郡主几时沦落到要替自己的丈远亲自上门跟一个弃妇讨清白了。你莫要血口喷人，本郡主是好心提点你。好心，郡主若真当我是那纠缠不休的妓气，大可关起门来过好日子，何必兴师动众跑这一趟？依我看，郡主不是来给我指路的，是来给自己讨个安心的。你怕的从来不是我纠缠陈世昌，你怕的是他心里至今还惦记没能攀上将军府这棵大树。好啊好啊，小姐这话直接击中人家命门上了。郡主这表情跟被踩了尾巴的猫似的，绝了！胡说，陈郎对我一片真心，他眼里心里哪还容得下旁人？是吗？那郡主可知道赐婚旨意刚下那日，陈世京跪在我面前求的是什么？他求我受些委屈，给他做个妾，还说日后定想法子扶我做平妻。好家伙，小姐这是把陈世正的老底当众抖落出来了，杀人诛心啊！小姐，我可太爱看了。你撒谎！我撒不撒谎，郡主回去问问陈世清便知。他若敢对天发誓，说从未动过平妻的念头，那便是我冤枉了。就算陈郎从前待你有过几分情谊，那又如何？你如今被退了婚，名节上到底落了画饼，满京城的高门还有几家肯求娶你？我倒是替你可惜。嚯，黔驴技雄开始矫姐跳墙了，属于是。郡主这是替我操心起终身大事来了，倒劳烦您了。可嫁与不嫁是我自个儿的事，我宁可一辈子不嫁，也好过嫁个三心二意、当众逼人做妾的伪君子。至于会不会有人娶我，这就更不劳郡主费心了。小姐这话什么意思？怎么还瞅我呢？不会吧，不会吧？难道不行，不敢想，不敢想。郡主，您贵人事忙，可别为了我们这点鸡毛蒜皮耽误了正事。奴婢这就给您备车，您慢走，不送啦。林清河，你别得意，陈郎是我的人，誉王府的体面岂容你们这般折辱？你们将军府早晚有后悔的一天。哎呦，还撂狠话呢，后悔的可不是我们家。再过些日子，咱们走着瞧。
这哪是郡主登门示威，分明是来给小姐送了一程乐子。二丫，奴婢在。方才那盏茶泼得不错，就是下回记得挑陈世清那身衣上泼。哎，包在奴婢身上。能跟小姐合起伙来欺负坏人，这感觉可太上头了。清河，大哥，你们听我解释，我的人品你们还不了解吗？我当日只是一时糊涂，有些贪功冒进了。我若知道人是大哥救的，一定不会去跟大哥争抢的。你们生来富贵，一定无法理解我这种什么都只能靠自己的人有多渴望成功。不行，小姐又要心软了，不能再让她被这死渣男 PUA 了。是你，是你，每次都是你这个贱婢在从中搞鬼。清河，只要将这贱婢除去，你我之间的误会定能化解的。你我之间的事，从头到尾都无关旁人，要怪就怪你自己。什么叫我们生来富贵？自从你入这将军府开始，父亲母亲可曾亏欠过你半点？我跟大哥有的，你哪样没有？你要读书考取功名，他们都全力支持。你变心负我，扭头迎娶了郡主，我们也全无怨言。如今又跑来说这种话，还推卸责任。陈世清，我以前还真是高看你。林清河，你够了！我就知道你们一家子从来都瞧不上我，如今宁愿护着一个贱婢，也不肯原谅我。看到我在外面颜面尽失，你们可满意了？既然你们不肯帮忙，我陈世清以后绝不再踏入这将军府半步，咱们恩断义绝。还恩断义绝？人家的恩情你压根就没报过，该死的 strong 哥！既然某人说了恩断义绝，那举报将军府谋反的剧情应该就不会往下走了吧？总算可以消停几天了。我去，没想到终究还是低估了陈世清的厚脸皮，他怎么又回来了？还带着这么多东西，不对劲，这里面一定有鬼。伯父、伯母，过去之事是世清不对，你们对世清恩重如山，我无论如何也该报答你们的。哼，报答什么的就不必了，毕竟当初我们捡你回来也不是为了图什么回报。呵呵，伯父伯母，其实我今日来还有要事相商。我知道你们或许对我有些成见，可这事事关将军府的存亡啊！据我所知，皇上对将军府早有忌惮，觉得伯父早年立功太多，手握重兵，如今大少爷又锋芒太盛，皇上一直想除掉将军府。与其坐以待毙，不如先下手为强。我的老丈人誉王也愿意出手相助，若事成，将军府就是开国功臣。原书中，老爷果断拒绝了他。可陈世正的目的根本不是合作，是栽赃。他趁着送礼的功夫，往书房里塞了一封通敌密信，这些金银珠宝就成了老爷收受贿赂的证据。最终满门抄斩，而小姐被他卖进了青楼。将军一家都是顶顶好的人，尤其是小姐，那更是天上的仙女。而陈世明却因为自己的自卑，非要将她贬入淤泥。若是有机会，我真想让他尝尝鸭的滋味。陈世清又跑来拜访老爷了，这个时间点上门，一定是来给老爷下套的。不行，我得过去看看。二丫，你来得正好，你觉得此事该当如何呀？奴婢只是一个洒扫丫鬟，哪懂这些？不过奴婢认为可以先假意答应下来，以免激怒了他们。待到将他们的计划全盘套出，再去直接向圣上检举也不迟。您觉得呢？好啊，此法甚好。
清河果然说的没错，你这丫头果然聪慧呀！小姐居然背地里这么夸我，她不会是暗恋我吧？总之，按照我的说法，老爷假意答应了下来。陈世清原本没打算这么快造反，可如今手握重兵的将军愿意跟他合作，他一时间还真动心了。回去跟誉王一番探讨，当即就着手谋反。老爷也很会演，成日里跟他们厮混在一起，倒也没引起怀疑。很快，他就掌握了誉王谋反的关键证据，连同书房里那封伪造的书信和金银财宝，一股脑呈给了皇上。皇上震怒不已。其实他对誉王也早有怀疑，只是碍于皇叔身份，不敢轻易动他。如今既然他主动往枪口上拽，正好趁机清理门户。皇上提前在宫中布下天罗地网，只等他们翁婿二人往圈套里钻。到了约定造反那日，老爷并没有如约出现。陈世昌很快意识到不对，他跟誉王其实也没全然信任老爷，做好了两手准备，打算按原计划去检举老爷。可当两人来到皇宫，迎接他们的是漫天的肃杀寒光。直到这时候，他们这才知道，从头到尾，中计的人是自己。你是没看到陈士兵当时那副模样，眼睛瞪得跟铜铃似的，恨不得当场破口大骂。可惜我只是个洒扫丫鬟，没机会亲眼见证那一幕。光听老爷描述，我都觉得痛快的不行。结果自是不必说，陈世清和誉王统统被抓，满门抄斩的变成了誉王一家，连郡主也没能幸免。而陈世清为了保命，居然还想撇清关系，说一切都是郡主跟誉王威逼利诱，自己人微言浅，不敢反驳。原本跟我结亲的应该是清河，并非郡主，这一切都是誉王逼的。清河，你告诉清河，我心里只有他。还想抱小姐大腿，小姐听完直接连夜派人去大牢里揍了他一顿，省得他在白日做梦。3日后，誉王一家被当众处斩。至于陈世清，皇上格外开恩，说他毕竟是将军府出来的，交由将军全权处置。至于怎么罚嘛，小姐和大少爷商量了好半天，其中多少也有我的撺掇在里面。清河，想想我们从前的日子，我是真心待你的。你忍心吗？你真的忍心吗？赌圣，提往事，提往事只会让小姐更恼怒。陈世京想喊也喊不出声了，接下来等着他的可比死还难受。二丫，这次你可是我们将军府的大功臣，说吧，随便许一个愿望，我们都满足你。对呀，二丫，你到底想要什么？快说快说。若你实在想，也不用不好意思，我知道你的心意，我可以娶了你，就当做是对你的报答了。不必，奴婢可不敢攀不大少爷。什么报答？分明是在惩罚我，好不好？至于愿望，我一时半会儿还真想不到，毕竟在将军府过的已经是神仙日子了。于是老爷和夫人直接做主，将我收为义女。1年后，大少爷也终于碰到了他的真命天女，喜结良缘。这个不行，太丑了。这个样貌尚可，一看就是花花公子。这个也不行，贼眉鼠眼，肯定是个家暴男。不行，都配不上。小姐，为何你如此信任我，非要我选啊？不会真是暗恋我吧？不会吧？如果他向我告白，我要不要接受呢？我能听到哦，你的心声。从穿越的第一天起，我说过的每一句心里话，他全都听到了。原来这整个故事里，
被改写命运的不只是将军一家，还有我自己。